老洪，这家伙醒了，不好办了。别着急，再等一等。嗯。天就亮了呀，不行，咱撤吧。不行，开弓没有回头箭。这样，我来办大掌柜，彭亮，你来办二掌柜。啊，老洪啊，让我办二掌柜，我和三掌柜太熟了。洪哥，我一定要亲手宰了大掌柜这个狗日的。行了，就这么定了。动手，走走。什么地干活？什么地干活？闪开！快闪开！走！
这枪真不错。是啊，亮子，说说吧，今天杀三掌柜的时候为啥手软？嗨，我爹不是三掌柜杀的，杀他的时候我总觉下不了手。要是还让我杀大掌柜啊，我保证绝不手软。彭亮，可他们杀咱中国人，从来就不手软。他们都是日本特务，都该杀。哎，以后再遇到这种情况，绝不能手软，记住了。知道了，强哥。哎，对了，你知道红哥今天为啥让你敢杀三掌柜吗？为啥？大掌柜醒了，不好对付。哎，强哥，你也太小看我了。亮子哥，兰妮儿，你咋来了？亮子哥，你到我家去借枪，我就知道你要去杀大掌柜，我不放心，我就一直跟着你啊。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红哥，这兰妮儿，你看见我们去洋行了？对啊。这事儿千万别对外人说，啊！记住啊！就是他！开呀！开！开溜子！开呀！咋了？咋了？你黄牛吃过界了，鸭嘴伸到鹅蛋盆里抢食来了。我啥时候抢你生意了？你还想抵赖？走，找刘掌柜说两句。鲁汉，你给我松手！你以为在你枣庄的地面上，老子就怕你是不是？你小子想打架吗？打你怎么了？打！奶奶的，给我打他！打他！华子，是不是枣庄人的？打他！我家里还有老婆孩子呢，要打呀，你们自己去打吧。虎子，你咋样？哥，你看奶奶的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哎呦，我的老祖宗！哎呀，别打了！哎呦，别打了！华子，你上不上啊？就知道打你是不是枣庄人的？师哥回来了，老子谁不怕？红哥回来了，我就打。哎呀！住手！红哥，哎呦，是他们先动的手，还在咱们地盘上销货。我们的货比你们的便宜吗？刘子兄弟，赶快带你的人走吧。你要是还把我当成你大哥，那就让他们走。红哥，后会有期，弟兄们，走了。我这些年没见你们，你们是越来越没样了。赌博、打架、争地盘，啥事儿你们都能干得出来。红哥，今天这是不怨咱们，理亏的是他们。就是，谁叫他跑到咱们地盘上销货了？咱们这些人都是穷兄弟，都应该一条心。哎，红哥说的对呀，咱们吃亏受人欺负，就是因为心不齐呀。遇到事儿的时候，狼上狗不上的，这是因为啥呀？就是因为你红哥不在呀！哎，这回好了，红哥，你这回回来就有人给我们做主了。你们两个都想错了，我这回回来，不是给你们做老大的。那你干啥？就是，那你这次回来干啥？我跟你们说，不管是临城的，还是枣庄的，大伙都是挖煤的、种地的、铁路上的，都是一伙穷兄弟。依我说，应该抱成团，拧成一股绳，干点正经事儿。啥是正经事儿啊？咋说呢？这正经事儿啊，就是大事儿。
洪哥，你变了，和从前不一样了。你还不赶快跪下！就你跪下！你再踢脚试试。哎呀，我这哎呀，哎呀，我来！你的不好，他的，我朋友，他的好，明白？啊，是。王子，别害怕，来，你到洋行当二头，是皇军对你的器重。洋行的事，你要大大的帮助。太君，只要我能做到的，我一定尽力做。那天，3个掌柜在一起喝了酒，喝了。你的都看到了？看到了。大掌柜过生日嘛，他们在一起喝酒，我都看到了，就在洋行喝的。这些轿夫都是你找回来的？是。太君，出事那天，人都跑光了。后来，不是你让我带领那个大掌柜吗？我就把人呢一个个都叫回来了。一开始啊，这些人呢，他们还都不敢回来。太君，后来我跟他们说，洋行发生的事啊，跟他们没有关系，这样，他们才。你是几点钟离开洋行的？7、8点钟。为什么走得这么晚？大掌柜过生日嘛，这个3掌柜说了，让我去给他买点东西。等我把东西买回来之后呢，就要走了。他又说让我去给他取瓶酒。等我把酒取回来了，可不就是7、8点钟了吗？回到家饭菜都凉了呀，太君。你这鬼把戏骗谁了你？太君，他可是玻璃脑袋8面光啊！他的话你可千万不能信呐！他不信我，他信谁呀？让太君信你？那行啊，那你给太君说说那天晚上到底是咋回事啊？王强，这案子一看就是熟门熟道的人干的。在洋行，熟悉这几个掌柜房间的人只有你呀。王强，招了吧，免得受皮肉之苦。这你可就说错了，来洋行做生意的商人多了，那谁不知道3个掌柜的住处啊？照你这么说，那人是他们杀的？你好了，讲下去。太君，我该讲的都讲了，你还叫我讲啥呀？太君，我再问你一句，那天晚上洋行到底怎么回事？太君，我都跟你说了100遍了，我真的啥都不知道吗？八哥，你的良心大大的坏了，劈了你！我再问你一句，到底是不是你杀了3个掌柜？到底是不是你？太君，我说不是，你也不相信我呀，是吧？出事的那一天呢，我一早就去洋行上班了，还是我先发现的3掌柜没死，然后我就给宪兵队打了个电话。是铃木太君接的电话，不信你问铃木太君。队长，是王强报告这个消息的。哎，那为什么狼狗不咬别人，专咬你？对呀，为什么狼狗不咬别人，专咬你呀？太君，我也不怕你笑话，我是我们这一代有名的汗脚，我的脚啊特别的臭。你别胡扯了，
臭脚的人多了。我这脚他，太君，你想想，那天早上是我第一个冲进去把三掌柜背起来，然后背到了担架上。哎，你当时也看见了呀，太君，那三掌柜的血呀，沾得我满身都是。哎，那狗不咬我，它能咬你？它能咬张队长吗？你！太君，我跟三掌柜是没冤没仇啊！这事要是我干的，我一大早还跑洋行干啥呢？我还给宪兵队打啥电话呀？我早跑了不是？太君，我真希望三掌柜啊，不出啥意外。这样，我们三个人就可以当面对质了。病院まで金山さん。金山さんですか。その晩のことを詳しく話してください。そうだ。わかりました。你们给我听清楚，我再给你们3分钟的时间，你们要是再不说实话，就统统撕拉撕拉的。听清楚没有？3分钟以后，你们要是再不说实话，就统统撕拉撕拉的。太君，准备，你听我说，统统太君，撕拉撕拉的。太君，你别再难为这帮弟兄们了，你要杀就把我杀了吧，把我杀了吧。这么说，3个掌柜是你杀的？太君呐，太君，你要说是我杀的，就算是我杀的，行吧？啊，跟这帮弟兄没有任何关系啊，他们都是我叫来的。太君，我做过担保的。太君，你把我杀了吧，你把我杀了，你可以向大太君有个交代啊。太君，不要杀他们呐！太君，你把他们杀了，谁给咱们洋行干活啊？谁还敢给皇军出力呀？太君，你把我杀了吧，跟他们没有关系啊！太君，太君，求求你把我杀了吧，与这帮弟兄们没有关系，放了他们吧，太君。看来金山没有交错你这个朋友。